4月8日下午，750-194列车从西安新筑车站驶出，满载50车太阳能板一路向西驶往西班牙巴塞罗那，全程约12000公里。这是首次开行西安至巴塞罗那中欧班列。疫情期间，很多船公司、航空公司取消航线，只有中欧班列稳定运行，并且帮我们开设了绿色通道，那么帮助我们把货有效、安全、快速地运到目的站，解决了我们的燃眉之急。近年来，中欧班列西安线路发展迅速，目前中欧班列西安已经实现辐射范围欧亚区域全覆盖。西安至巴塞罗那班列开行后，中欧班列开行已达14国44个城市，开行线路15条，图定班列数量稳居全国前列。截至今年4月7日，共计开行中欧班列西安736列，同比增长 144%。 今天首开的西安到巴塞罗那的这条国际班列，是目前为止开行线路最长的一条国际班列，达到了12000多公里。沿途它要经过三次的换装、两次的换轨，尤其是在疫情期间，我们新筑车站优化了运输组织，联合西安国际港务区、中铁联吉开辟了绿色通道，全力确保了中欧班列的顺利开行。随着中欧班列西安朋友圈的不断扩大，西安也逐步成为全国中欧班列的集结地，先后开行湘西欧、蚌西欧、徐西欧、冀西欧、夏西欧国际货运班列。中国铁路西安局集团有限公司西安西新筑车站货运量逐年提升，今年以来累计货运吞吐量达 157.8 万吨，较去年同期增长 48.9%。